万项拢咧起价，百姓是海餐。连锁餐厅牛舌和排骨，这招牌排骨饭起到118块，老串煎包一粒为17块，起到20块。这北部连锁餐厅萨莉亚价销嘛起1成左右。下底甲煎甲小可赤赤，食到酥酥。这一粒一粒烧滚滚的煎包啊，一个煎好尔，都真侪民众来买。真出名的连锁店老串煎包啊，伫真侪捷运站、甲车头附近拢看会到。不过即马打出起价广告，为2月初1开始，每一种口味拢为17块起到20块。增加跟原物料调涨，这2月1号要涨到20块。除了煎包啊起价，真出名的连锁餐厅萨莉亚最近嘛换新的菜单，包括面甲饭等等的商品拢起差不多1成。连锁的便当店牛舌汉因为反应不佳，12公布要起价。排骨饭无论是煎的还是卤的，拢为115起到118块。椒麻鸡饭嘛为130块起到138块。若那古典椒麻鸡无挂饭的，是为99块起到108块，一个手起9块。工作在晚上，所以通常都买外食比较多，就是少买一点。选择要蛮多的，正常调整，不要到太夸张，应该都可以接受。事实上，为主计总处公布的数据，会当看到2023年规年国内消费者物价指数加悬2.5%，创下要15年第2悬的纪录。2024年 CPI 预测嘛比去年8月预估的增加0.06个百分点，变做1.64%。嘛，互烦恼遮尔悬的物价，敢是会变做常态？礼拜1到礼拜5生意清淡，比较倾向于雇用临时工或者是工读生，他们就是适用基本工资啦。在外食这个部分，在1月份有比较多的这个业者调涨它的价格，应该主要还是受到基本工资调涨的影响。学者表示，最近进口的物价有咧落，互厂商原料的成本有降低的空间。今年 CPI 控制伫2%以下，应该是会当预期的。不过，值得注意的是，国内实质的薪水已经连续3年倒退，总薪水是7年来同期头一届负成长，这嘛互民众持续感受到物价压力的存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